另外来看到有一个美国人就是喜欢盖房子，特别的是呢，他的作品会让人联想到的是电影《魔戒》里头的哈比人小村庄，因为每一间的房子呢看起来都小巧玲珑，是不折不扣的迷你屋，而且绝大部分呢这些建材都是来自于资源回收，一间造价不到$200。以吉普赛老爷车为例，墙面呢是货运站板，窗子柜子都是捡来的，面积只有6.7平，高度不到1.8公尺，身材高大的这个连设计师想要走进去也都只能够弯腰驼背了。